送一张黄色烫片，还有5张大烫纸，还有20多张小烫纸。然后里面有他自己买的那个盒装的那个盐洗色，这个就是有的那种特殊的颜色，衣服啊啥的，这个可以用得着。然后一盒盐洗色。他自己买的那个棉花糖色，然后这个颜色的话真的是特别好看。然后一盒马卡龙色，这个做那个独角兽，然后都用得到。他自己买的补充包，4个颜色的补充包，1000粒。他自己买的小配饰，有彩色的开口灯，又买了发夹。然后他买的那个成套的配饰，然后每个颜色各一包，20个颜色，还有9个那个9×9的那个印染色。送的那个折叠做礼品用的那个小汤匙，然后这个做礼品的话特别好用。